阶段，本阶段捕食代价为七点。哇！这个时候我是最公平，因为我已经消失了。来啊，走你。三。捕食一号，你又捕食我啊？闪避，闪避不就又避掉四吗？对，他就是要给四加分啊。一号玩家发动闪避技能，三号玩家捕食对象更改为四号玩家，捕食失败。纯奶啊，你简直是一安慕希啊！啊呜！三号捕食成功，三号玩家被淘汰，四号玩家将额外获得三点生命值。陈只能做到这儿了，陈只能做到这儿了。哇哦，好感人呐！这一波奶了14滴，就是我已经没有赢的希望了。但是我突然间觉得，我虽然成不了冠军，然后我能把旁边的人变成冠军，那好像是另一种希望。六号，捕食成功。没了，狼崽召唤，不发起，不发起了，没得发了。局势有所改变，机会呀、啊！咱哥俩是不是可以谋逆了？好，扎自己两刀是吧？我就想跟我双重身份的好朋友王安武老师能一争高下。我得续个身，反正也只能这样。哎，哎，我是不是可以挡一下？七号玩家是否发动替罪羊技能？六号玩家捕食对象更改为七号玩家，捕食失败。六号玩家失去七点生命之后已被淘汰。啊！你怎么走了？哇！七号玩家由于淘汰了六号玩家，将额外获得三点生命值。所以我说的就是这个嘛，他当时拍那个特别高价拍这个的时候。从他第一轮其实他就知道他是能打过我的，所以他特别坚定的去买那个替罪羊的时候，出价也很高，7票7票，7点7点。然后在一个关键的时间点的时候，他就可以把我吃掉，拿到我的三分，所以也是个很棒、很聪明的一个玩法。我捕食九号。九号没了，九号再见了，九号淘汰了，我都已经走了，还踩我一脚啊！来来来，九号没了，那三号也没有了，六号也没有了，我过行吗？过可以吗？七号选择跳过，我捕食十号，捕食成功，因为八号玩家拥有嗜血技能，获得额外两点生命值。你还有啊，一点点了。五号玩家寄生于八号，所以五号玩家获得九点生命值。我的天，没辙了，你不能自己捅自己一刀吗？我是坐享其成。哎，我们这一季是不是帮我冠名的呀？哎呀，十号玩家是否发起捕食？不用，我没有。就还有一下呗，囧哥。捕食成功，
刚才跳过的五号玩家、七号玩家，你是否发起捕食？我只能跳过，他没办法，放弃吧，放弃吧。十号玩家，你是否发起捕食？就不要一直在问我了，好羞耻啊！不发动。由于十号玩家被捕食过，所以本轮不扣除生命值。整场游戏已经结束。鉴于各位优异的表现，在公布最终结果之前，我们将先给各位颁布特殊奖励。特殊？请各位玩家移步桌前。第一个要颁布的称号是森林孤勇者。这位玩家拥有点亮自己、照亮他人的奉献精神。他的淘汰更是让场上的局势变得扑朔迷离。衷心祝愿这位玩家在未来的日子里能够学会保护好自己。恭喜！恭喜！本场第一个被淘汰的玩家，二号。二号获得森林孤勇者纯铜铁。其实我觉得我的策略其实没有错，但是很遗憾我的运气太差了，就是我的每一个交易都是换来了一些没价值的东西。我不后悔，头铁者从不后悔。我的奖杯是什么？请上前领取你的奖品。不会是那个吧？这什么呀，我都不敢碰它。尾巴，这是个尾巴。尾巴呀，更好白，更好白了，跟衣服还挺配。这个去坐地铁方便。怎么讲，坐地铁跑后边小孩还能拿着这个说说说到哪站了，我拿着这个。好，恭喜恭喜。接下来要颁布的第二个奖励是皮糙肉厚奖。皮糙肉厚。这位玩家在游戏中成为了森林公敌，玩家们都不约而同的纷纷对他发起捕食。不是我吧？不是，是王冕。你吧？不是。本场他共收获十次捕食。恭喜本场被捕食最多的玩家。四号玩家获得皮糙肉厚奖。啊，四号啊，是何老师啊？请领取你的奖品。我有一半的贡献。你们有没有发现？是吗？啊，你最多啊？没有，因为我中间有那个狼王，那个算三次呀。三号捕食失败。我在西宁。囧哥，囧哥，打四号。四号，接着打四。一号玩家和八号玩家将额外对四号玩家发起一次捕食。哦，对，请领取你的奖品。这什么？好羞耻啊！这叫什么东西？这？哇哦！还要留影啊！接下来要颁布的第三个称号是究极进化。什么究极什么？该玩家在各位互相疯狂捕食时，他一心一意认真升级装备，用另辟蹊径的思路在游戏中变身另类最强者。恭喜本场拥有技能最多的玩家。哎，不是我，不是最多，不是我，又下来了。最多是有，共有两位。分别为三号玩家，这技能太拉了，和五号玩家。大腿好粗啊，现在抱大腿。获得究极进化称号，请你们领取你们的奖品。是啥啊？你们这是真实的东西，365瓶，全年好运安慕希。为什么我们是这种玩意儿啊？太开心了，开心开心，可以喝一年的安慕希了。哇，是每天都会送到我家吗？对对对对对，
直接喂你嘴里，过来一个人直接说张嘴，然后你就开始喝啊。接下来将宣布本场测试的最终结果。